我现在来到了新加坡，这里是新加坡的城市中心，也是象征鱼尾狮。这里都是现代化的高楼大厦，非常的干净整洁。新加坡呢是一个花园国家，确实非常干净。在这里面准备待个3-4天，给大家简单拍一拍。这次是从兰卡威坐飞机去新加坡，到达新加坡入境取行李。我这个用了一下日本签证，可以停留96小时吧，至少。新加坡对中国游客免签是从2月9号开始，所以我到新加坡的时候还没有实行免签政策。买了一张3天的交通卡，48新币，260多。电话卡没有买，电话卡最少也50新币，50新币要250-260。那我3天还不如开通中国移动的漫游呢。机场去市区有地铁，不过新加坡机场有4个航站楼，我需要在机场转运一下。正好可以坐车来这个星耀樟宜。都说新加坡机场是世界上最美的机场，主要是因为有这个星耀樟宜很大的购物中心。这里的中庭有一个非常美的空中瀑布，打算最后一天好好在这里逛一逛。现在坐地铁去市区的酒店，从机场到市区的地铁大概2块多新币。到一个城市，要想完全了解这个城市，必须要坐公共交通。在地铁里需要倒一次车，整个地铁。这是新加坡的地铁图。我这次选择住在了唐人街牛车水这边。地铁站连接着一个很大的购物中心，里面有个很大的美食中心，价格都不贵。真多吃饭，招牌卤饭，这个套餐8块8，40多吧。新加坡的第一天，从机场坐地铁过来的。我订的是这个唐人街这边的，叫牛车水这个地铁站。你说泰国这个海岛是晒得好黑，火辣辣的。新加坡因为是个收入很高的国家，所以它的物价也高。吃饭还不太明显，对吧？你看他吃饭，基本一顿快餐5到10块钱，5到10块钱大概合到人民币30到60吧，基本是在这个区间。快餐啊。然后交通呢，不知道，我买了一张3天无限次的交通卡，3天无限次260多，我估计可能我好像用不到那么多钱，我应该不买那个好。然后新加坡我觉得比较贵的就是住宿这个唐人街这边交通是很方便的，但我觉得有点住不起这个标签，太贵了。他有的说那种单人间都特别小的房间，10平米都要达到700-800块钱。稍微正经一点的快捷酒店都上千了，太贵了。所以我这次呢就订的是青旅的胶囊房，所以它的住宿还是比较贵的，我觉得比日本甚至比香港都要贵，基本上跟欧洲甚至西欧、北欧差不多。出了地铁站，来到了唐人街，到处都是迎接龙年的标志。我这个青旅条件很一般，凑合住了。天儿真好，趁着天气好出来逛一逛，拍点景色去。难得今天遇到一个大晴天，蓝天白云，特别通透。就是眼睛看上去好像没有那么好看，但从这个手机的镜头里感觉好干净啊。
我的天，好快啊！到处都是高楼大厦。准备先去鱼尾狮公园看一看。坐车来到了鱼尾狮公园。今天的天气非常给力，滨海湾鱼尾狮公园这边非常漂亮。一般来新加坡旅游的哈，都会到这一带来，滨海湾这边，然后金沙酒店后面还有一个大的花园，然后那边是鱼尾狮，周边有很多的高楼大厦，非常干净的一个花园城市、花园国家。旁边就是鱼尾狮的雕塑。新加坡被称为狮城，因为这个英文发音在马来语中就是狮子之城的意思。这个鱼尾狮是被设计出来的新加坡的旅游标志，很多人都会在这里拍一些特殊角度的照片。鱼尾狮公园的周边有很多有特色的建筑，都可以徒步走一走。整个新加坡有非常密集的城市打卡地，很多地方不用坐公交就可以连着打卡很多景点，只要不怕热，一直可以徒步欣赏。这个是滨海湾的金沙购物中心，下面又有一个运河耶。我今天主要逛一逛滨海湾这边，相对来说比较休闲。这里有一个很大的金沙购物中心，就在金沙酒店的前面。这个建筑非常庞大，包括了娱乐场，整个设施类似于澳门的酒店设施，非常的奢华大气。里面也有不少的亲子娱乐项目，还有物美价廉的美食城。在如此高档的购物中心里，这些美食的价格和街边的小餐馆没什么区别。可以说新加坡有非常多物美价廉的美食，基本上可以满足来自世界各地的所有游客。很多地方花个人民币几十块钱就可以吃得很好，可以说到处都是美食中心，连新加坡本地人都很少在家里做饭，因为在外面吃饭真的是又方便又便宜。从金沙购物中心出来，在外面逛一逛，这里视野非常开阔，都是现代化的建筑，很多建筑里面都值得进去参观一下。新加坡的面积不大，只有700多平方公里，比香港还要小，差不多是上海面积的1/8，也就是和上海的市区面积差不多。但如此小的一个新加坡，整个的城市建设非常的大气，而且非常的多元化。这个是新加坡的科学艺术博物馆。我之前来过3、4次新加坡，每次都是待个1、2天、2、3天。其实要好好逛逛新加坡，1周时间都不够。好在马上新加坡对中国游客免签了，可以待1个月呢。我现在来到了金沙酒店后面这个滨海湾花园，整个花园是对公众免费的，不过有2个场馆是收费的。我们今天先来逛一逛这个免费的滨海湾花园，这里面积很大很漂亮，而且是一个免费的花园。在这里如果加上参观场馆，可以玩大半天了。这里有2个收费的场馆，花琼和云雾林。即使不想花钱逛这2个场馆，光外面这些大园林就非常棒了。这个滨海湾花园最吸引人的是这个超级树，这边有一大片10几棵高大的人工超级树，最高的这棵树也可以登上去，还有一个天空走廊。不过登这个超级树也是需要付费的。超级树下面就是个小广场，每天晚上这里都会免费上映漂亮的灯光秀，所以到6、7点钟就会吸引很多的游客来这里观赏。
现在已经快7点钟了，游客越来越多。这里是免费观看的，中间这棵树是可以登顶的。大家都自觉地席地而坐，准备观赏这场演出。我也准备找个地方坐下来拍摄。天逐渐黑了下来，演出马上开始了。新加坡的夜晚是非常迷人的，有很多地方的夜景都值得去专门看一看。我也会多拍几个夜景给大家分享。今天先分享这个滨海湾的超级树灯光秀表演。这里也算是新加坡夜晚的网红打卡地了，非常梦幻的一个超现实的地方。这里白天也值得来，但是晚上的灯光秀更有特色。这些超级树都高达几十米，很像是来到了阿凡达的世界。There would be one more staircase to Storia, and one you won't come down. 这个表演每天晚上有2场，我看的这场是7点45左右的，每场的表演时间大概是15分钟。所以如果来新加坡，一定不能错过这个免费的演出。位置就在金沙酒店后面这个滨海丹花园。这里的场地足够大，所以也不用担心来晚了没有地方。如果愿意花点钱，可以登上这个超级树，从空中看一看这片花园，也非常的好。演出结束了。其实就算没有这个灯光秀的演出，这个地方也非常的漂亮。现在离开花园，前面这个就是金沙大酒店，楼顶也是可以买票上去的。所以来新加坡，有钱就有有钱的玩法，没钱也可以穷游，很多地方都是免费的。尤其是晚上，很多地方的夜景都是免费的，很好看。从这里穿过金沙大酒店，我们看一眼这个金沙大酒店。下面就是酒店的大堂，可以下去参观。这里也连着很多的娱乐购物中心。这是金沙购物中心的外影。这边晚上的夜色也非常漂亮。对面就是鱼尾狮公园，找一天晚上我也去对面拍一拍对面的夜景，也超级漂亮。视频有点长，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这里是新加坡的樟宜机场，这里曾多次摘得全球最佳机场的桂冠，尤其是机场里的大瀑布实在是太美了。
这里实在是太大了，吃喝玩乐样样有，可以玩上大半天没问题。今天带大家好好逛一逛这里的星耀张仪，下次来你就知道怎么玩了。地铁，今天要离开新加坡了，坐地铁去机场逛星逛。耀张仪。很多人都会把这个星耀张仪当一个景点来逛。星耀张仪是机场里一个很大的独立建筑，这边可以直接走过去的。就是这个标识。我们先坐一个这个 Sky Train， 这是从 T3 到 T2 的。现在大家坐一坐这个 T3 到 T2 之间的空中列车，这个火车正好可以从大瀑布旁边穿过。我之前有一次转机就是坐的这趟小火车，觉得景色非常漂亮，仿佛穿过了热带雨林。新加坡机场有4个航站楼，只有坐从 T2 到 T3 之间的往返列车才可以看到这个角度。所以如果你想拍照打卡这个角度，就可以坐一次小火车，很方便。我今天也是特意拍了一下这个。现在来到了星耀张仪这个建筑里。泰丰。星耀张仪一共有地上5层，地下2层，一共有13万平方米。哇，这么玩的小孩哎！这里是集航空、购物、餐饮、景观为一体的综合建筑。餐厅。我们先来到5层，内从上往下参观。5楼除了餐饮，有很多的娱乐设施需要付费。如果时间充裕又带着小孩，一定要来玩一玩。这里是星空花园。不过大部分项目都是适合小孩的，所以没有买票。5楼的公共区域里竟然很多人在练瑜伽，这是把瑜伽班搬到了机场吗？这个是10几块钱。机场最不缺的就是餐厅，每个楼层都有。瀑布在整个建筑的中心，所以每个楼层都有很多的观景平台。旁边就是 T3 到 T2 之间的小火车。这个瀑布高达40米，据说是全世界最高的室内瀑布。瀑布从屋顶的圆口中奔流而下。这个上面是顶层的5层。从5层来到了4楼，头顶上就是小孩的游乐项目，像是蹦蹦床。4楼也有一个娱乐项目，也有不少餐厅。每个楼层大概有4个观瀑布的平台，角度和视觉都不太一样。旁边的小火车几分钟就一趟。时不时的瀑布还会消失，变成了云雾蒸腾的景观。从4层望向1层，整个感觉就像是一个热带园林。最上面走的廊桥也是收费的，只要时间充裕，一定可以找到一个好的角度拍照。继续往3层走，从1楼到5楼，整个被打造成了一个室内的雨林奇观。这是从3层的一个观景台看到的景色。雨林中也有一些小台阶，可以直接走下去。肉丝。这个星耀张仪里面有很多餐厅都是被评为米其林餐厅的，来自世界各地的风味餐厅都有。坐电梯来到了2层的观景台，瀑布的背后是小火车的轨道。这些人都跑机场来健身呢。下面是1层的健身场所。家的，这骑自行车的。很多女孩子会专门到这里打卡拍照，确实漂亮。是星耀张仪的。这个是2层的一个入口，门口就是 T1 航站楼。巴士就停在这门口，进来就可以看到。不少游客看大瀑布都是从这个门进来的。正面卖东西。 2楼有非常多的名牌店。星巴克还那么大。2层中另一个观景台，外面还可以看到塔台。生意好火。
2楼也有一些不错的餐厅，莆田有些价格稍微贵一点。土耳其，这是最底下一层，现在来到了1层，溅起的水花，顶上的玻璃天窗。这个瀑布的高度有40多米，瀑布落进了中间一个圆形的大洞里。1层摆了很多花坛和造型，拍照好看。是那个瀑布的底层。现在来到的是地下1层，这层都是餐厅娱乐。这有麦当劳，先点么个麦当劳，6块钱，这还蛮便宜的哈。机场这跟实际的价格完全一样。坐在了瀑布旁边，下面还有一层。这新加坡的机场也算是，很多人评它是世界最美的机场，还不错啊。当一这里面逛一大圈，从楼上到楼下，但这里面很多好的餐厅也都不贵，有些需要排队。这次换了2个酒店，刚开始来的是住的青旅，将近300块钱，后来觉得实在不舒服，就搬了一个快捷酒店，也要500多，条件很差。新加坡如果来玩的话，就是住宿贵一点，吃不贵，就起码跟我们在北上广深这样的消费其实差不了多少。吃上面，你吃快餐选择又多，也其实就是5到10块钱，5到10块钱就是20多到50块钱了，选择是很多的，尤其是它那个市中心的一些 food center， 就是还挺好的。然后交通其实也不贵，你看我从机场到市区，如果坐地铁过来才2块多钱，就和10块钱。我这次这个买的3天卡有点亏了，没怎么用，48块钱，我觉得我就用了10块钱。在新加坡单独来玩个3、5天，但也挺紧张的。我觉得如果要把新加坡该玩的都能玩的都玩了，也得有个10天半个月，我觉得。毕竟一个城市，它的各种历史的、娱乐的，还是挺多的。这是在地下1层看到的瀑布，像是一个透明的水桶。地下2层全是吃的。再来地下2层看一看，这个更是便宜的了。前面是2层看到的瀑布，最底下一个透明的圆柱玻璃体，瀑布从里面倾泻而下。用手摸一下，还挺恐怖，是挺壮观的。整个从上到下7层，大时代呢。这个地下2层基本都是物美价廉的食品摊位，所以想在机场吃到物美价廉又好吃的，就来这个地下2层了。哇，全都是这么多，都才7块钱。烧腊、点餐、肉骨茶、海南鸡饭、刀削面。这些摊位的价格和市区没有什么区别。天黑了，晚上的大瀑布被打上了灯光，又是不一样的感觉。而且这个大瀑布每天晚上整点都会有灯光秀，小火车了，忙碌不停的空中小火车。准备等一个整点，看看这里的灯光秀。又回到了1层，这层最正。整点时分的灯光秀开始了。这个灯光秀大概10来分钟，现场的感觉比拍出来会好一点，因为周围光线比较暗。所以如果晚上来机场，别忘了整点这个灯光秀。参观星耀张仪一定要掌握时间，千万别耽误了登机，而且一定要是出境之前参观。直机。如果值机值完直接进了候机楼，就没法参观了。上很多吃饭的。哇，
好漂亮。办完出境，进入了候机大厅。这个离境就是刷了一下护照，太简单了。上面是美食街，候机大厅里也非常的热闹。新加坡美食街。你如果转机的话，还可以看免费电影。以前在新加坡转机不入境的话，就在这里面转悠。电影院。候机大厅里有免费的电影院，还有一个免费的蝴蝶园。不过这个蝴蝶园只有在白天才比较好看，晚上光线太黑了。候机大厅的美食街，机场的海南鸡饭倒真便宜，茶。这里的美食也是物美价廉的，所以如果飞机上没有餐食，可以在这里吃。自助点餐，这还米其林呢。米其林招牌来一个，机长吃的最后一顿饭，把剩的钱都给花了。这好像还是他们当地的一个米其林的小吃。在机场吃的最后一顿，其实我都不饿了，飞机上还有餐，但是剩了一点零钱，剩了10来块，给它花了吧。这个比上次吃那还好吃，要的扁的面，这都是自助点餐。还挺好吃的，还有汤。新加坡的机场真是确实不错啊，所以为什么好几次都评为世界的最佳的机场？吃喝玩乐都有了，而且消费也不贵。那下次来新加坡，我觉得可以留个几个小时吧到机场，是吧？因为也热嘛，新加坡，所以走的时候那天可以在机场舒舒服服的玩半天。它这个机场出境特别简单，就是在那个闸机上刷一下卡就行了。所以先不着急扔那些什么饮料，因为像这里面我那饮料没喝完就直接给扔了，然后进来又买了一杯。他应该是感觉他应该是登机前在那个登机口那儿去做安检，吃有点撑，在机场吃2顿，吃完准备去过安检了。这次的新加坡短暂之旅就结束了，接下来欢迎关注北京老刘的冬季北海道之旅。新加坡算是一个高度发达和具有良好制度的国家，很多地方都值得游客去参观和学习。今天带大家参观2个免费的地方，一个是被评为世界文化遗产的新加坡植物园，另外一个就是世界名校新加坡国立大学，一个没有围墙的大学，游客可以随意参观。我这次在新加坡旅游只停留3、4天，所以只能选择几个地方给大家拍一拍。牛车水街市、唐人街，坐地铁去植物园。新加坡植物园，今天来新加坡的植物园看一看。这个植物园也算是世界文化遗产吧，是一个免费开放的植物园。这个地方坐公交、坐地铁都非常方便。这就是地铁口，地图从右边进来。新加坡植物园整个面积还是非常大的，从南走到北有好几公里远。植物园里有很多小动物。新加坡是世界闻名的花园城市，这里环境非常干净和优美。植物园就是一个缩影，这里结合了原始森林和花园，拥有2万多种亚热带和热带的珍贵树木和花卉。黑天鹅吗？去下湖里游泳去。对，去游泳啊，游泳才好看。你要上岸，不过是一只大黑鸭子。这个植物园的建园历史是非常悠久的，
在1859年，这里就建立了英国景观风格的新加坡植物园。100多年的时间里，无论是在英国殖民还是日本统治期间，这个植物园都得到了很好的保护和发展。整个植物园面积大概有74公顷，植物众多，设立了很多独立的小花园。这个是植物进花园，这个是植物进花园。到处都有植物和花卉的文字介绍，随处都有野生小动物。植物园里的花园和小岔路非常多，很容易迷路，所以走主要的干道就好了。公园也有好几个出入口。这边是植物园的中心地带，非常精致的景观设计。植物园里也有好几个小湖泊，湖边总是非常美的。这个植物园在新加坡独立初期的很多绿化和花园城市建设中发挥了很重要的作用。湖中的莲叶、荷花，非常安静漂亮的地方，天然的大草坪。今天又是个阴天，否则拍照会非常漂亮的。在植物园里上万种树木和花卉中，兰花是植物园最有特色、最吸引游人的一个植物。这里有一个国家兰花园，需要单独买票参观，网上优惠价是50多人民币。买张票带大家参观一下。兰花在很多地方，尤其是新加坡，被称作胡姬花。胡姬花也是新加坡的国花。这个兰花园的面积也不小，大概有3万平方米，里面都是专门种植的胡姬花，搭配上其他的珍贵树木，整个花园非常的漂亮。这里胡姬花的品种非常多，有上千种。除了露天开放的，还专门开辟了几个室内的房间。这里不能叫温室花园，应该叫凉室花园。里面种植的都是名贵兰花，有蕙兰、蝴蝶兰、兜兰、石斛兰等等。其中一个品种叫捉锦万代兰，是新加坡的国花，是以发现这个新品种的女士名字来命名的。还有一种兰花的品种叫珍妮丹，是以新加坡第400万名观光者的名字来命名的。这个兰花是给人非常舒服清新的感觉，我也是第一次看到这么多品种的兰花。这个植物园因为历史悠久，里面也保留着一些历史建筑。这是位于植物园小山上的一个著名建筑，应该是早期植物园的建设者居住和研究的地方。游览这个兰花园大概1个小时就差不多了，喜欢花花草草的还是非常值得来的。参观完兰花园，继续徒步植物园。其实我更喜欢漫步在这个免费的植物园中。植物园里有很多的餐厅和休息地方，也设计了一些精美的人工景观。公园的北面有一个天鹅湖，还真看到了几只白天鹅。
如果走累了，湖边也有休息的座椅，而且这里没有什么蚊子，比较舒服。到前面的座椅上休息一下，景色很美。下雨了。植物园游览结束。从植物园的北门出来后，我又坐公交车去了新加坡国立大学。其实新加坡有2所著名的大学，一个是新加坡国立大学，还有一个是新加坡南洋理工大学。其实开始我想去新加坡南洋理工大学的，不过太远了。现在是来到了新加坡国立大学，这也是一个没有围墙的大学。是耶鲁和新加坡国立大学的学院吗？这应该是合办的吧。这建筑还行，到处能看到这个 NUS。国立大学的面积很大，算是一个大学城。这是新加坡国立大学的标识。我现在来到的是新加坡的国立大学，也是国际上一所非常知名的大学。哦，那边好热闹，还真是校园拳击赛。打算去学校的食堂吃顿饭，在这个2楼上。3点钟已经过了饭点儿，不过还有几个窗口在卖饭。这个食堂的选择还是挺多的。学校吃一份，这是自点自选的，5块钱，选了4菜：鸡腿、豆腐、鸡蛋、菜、白饭。超市买一大桶茶，2块。一共加起来7块。先来参观一下他们新加坡的国立大学，因为每到一个城市，其实想去大学看一看的，所以就跑这儿来了，感受一下。最早这个听新加坡国立大学还是上学的时候吧，上学的时候在电视看那个亚洲大专辩论会，当时复旦大学和新加坡国立大学吧，好像有一场是决赛，很精彩，所以当时就觉得这个大学很不错。今天来参观一下，这个新加坡的国立大学算是世界上也比较有名的，排名非常靠前。我记得有一年它好像排在前10，位置还是非常靠前。这个新加坡的国立大学真的是一个大学城，面积很大，校区里有很多条公交线，有好几个学院，里面的学生公寓也非常的漂亮。新加坡国立大学最好的校园生活，里面的校园生活也非常丰富多彩。只可惜天气不好，时不时的下点小雨，你完全分不出是不是在校园里。前面有一个博物馆，大学里面还有一个非常著名的自然博物馆。幸亏这些过街桥都有这种走廊，这应该是吧？这是那个自然博物馆。幸好他们这个都有走廊，不用淋到雨。这个就是校园的免费公交车，有很多条线路。因为外面雨下的比较大，就改成了坐车游览校园。这些都是校园的各种建筑。这个好像就是大学的主楼吧。听说北京的清华北大现在也对外开放了，不过需要预约吧。就虽然下雨，它全程都有这种防雨的，这点挺好的。这个新加坡国立大学可以坐地铁到这一站，然后它有校园的接驳车。因为雨下得太大，就结束了今天的游览。如果下次有机会你来新加坡旅游，时间充裕的话，可以来这个大学来走一走。
继续上期的视频，这是商场里的大时代美食中心。其实我在旅行的时候，很多时候都是避开饭点吃饭的，因为真的不愿意排队和等位。这个大时代美食中心选择还挺多的，有我喜欢吃的肉骨茶。还是吃了一个肉骨茶，干的，配的油条，还有一个榴莲红豆冰。这个单点好像就几块钱，配了个汤，配了个油条，旁边要了一个榴莲红豆沙冰，要了个肉骨茶，还是很爱吃的，要了一个榴莲红豆沙冰。新加坡的小吃快餐非常多，也算是物美价廉了。您好，您是那北京老刘吗？您好。吃饭时遇到了一个粉丝，新加坡就是吃饭其实还蛮贵的，我感觉就是住贵一些。吃饭、交通其实如果会，因为你看那个交通其实也不算贵吧，只要会用它的交通工具，就是住宿贵。住宿稍微像点样的就得2800、500-600的400-500的感觉都没法住。新加坡就是还是比较热，像这个北方的冬季来这儿还是很热的。新加坡确实也是一个高度发达的国家，当然很小啊，像一个城市一样，还是有很多值得我们学习的地方，所以我们还是要谦虚，因为很多人把人家新加坡这么一个好的国家叫成坡县。没有必要。傍晚一直在下雨，在商场里逛了逛，最终还是决定去看演出了。看一场秀。其实如果天气好，圣淘沙海边这边是可以看日落的，但今天一直下小雨，幸好7点多雨停了。来这里看灯光秀的还挺多的。欢迎来到时光之翼，演出将在5分钟后开始。为了更好的欣赏演出，并出于安全需要，请不要进入看台前方的海滩区域。这个演出有门票，网上买60多人民币。不要使用闪光灯。一起来欣赏一下这个大型的星光水火演出。Silence! Now, 名字叫《时光之翼》，算是一个童话故事。演出场地就在这片沙滩上。演出用了灯光、水火和瀑布几个元素。这个演出从2018年开始的，据说当时耗资了1000多万新币和5000多万人民币打造的。这个时光之翼的演出讲述了一个穿越时空的传奇故事，这是沉睡了数千年的史前巨鸟沙巴斯。有一天他一觉醒来，赫然发现自己已经身处在现代中。他认识了2个年轻的探险家，于是3个同伴展开了一段精彩冒险之旅，协助沙巴斯去找寻他的回家之路。How exactly can you travel through time? well, thanks to my wings of time, of course. Oh, of course. 欣赏几段精彩的演出片段，整个场景还是比较大的。 Incredible. Look, Felix. We must have reached the Silk Road era. 3个人历险所经之处包括了艰辛的丝绸之路、著名的玛雅金字塔、19世纪时期快速崛起的英国，还有壮丽的海底景观和狂野的非洲大草原。这段精彩的旅程过程非常的曲折惊险，情节也是很引人入胜。
实整个剧情也比较简单，主要是看这种现场的感觉。其实如果论到看这种大型演出、喷泉表演，国内做的景观已经是顶级的了。这个时光之翼的演出当时也是耗资了5000万人民币打造出来的，结合了多媒体的特效、喷泉、立体的视觉效果、烟花汇演，加上水幕的立体投影、火焰还有激光特效的配合，营造出了栩栩如生的场景和活灵活现的人物。所以如果来新加坡旅游，时间充裕，正好又来到这个圣淘沙岛，可以晚上在这儿看完日落，再欣赏一下这个演出，花费就几十块钱。这个喷泉的高度也是挺高的。他们来到了非洲大草原。演出的后半部分，视觉效果越来越精彩。最后烟花升起来，全场也沸腾。这个演出总的来说还是有一定性价比的，顺道看一看也还不错。晚上还是很热闹的。在新加坡总想多尝一尝这里的美食。回来的路上又到了这个美食上，叫什么雾落肉矬面，这是一个当地的特色小吃。这个才6块多，这个3块多，10块钱。吃个夜宵，其实都不饿。它这是我也不知道叫什么，反正本地的一种面，新加坡本地的，看着很好吃。今天整整玩了一天，累死了，晒得直出黑油。蜂蜜柠檬，我今天为了拍这个演出还2次上岛，第2次坐公交车去的，因为我买的这张通票卡没怎么用，不能浪费。然后下车呢，下山我又是坐着这个车，所以他这个车呀是上去要过那个闸机检票，下山的时候是不检票的。所以说来新加坡最大的开销实际上是机票和住宿，其他的花费都可以说非常少。又回到了我住的唐人街，这里晚上非常热闹，所有餐馆都爆满，主要都是四川菜和东北菜。2块5，买了一杯，2块5。马上到春节了，新加坡的节日气氛也是比较浓的，尤其是华人街这一带，到处都是龙年的标志。春节，龙年。这是新加坡的圣淘沙。圣淘沙是新加坡最为迷人的田园式的度假小岛，是一个充满热带风情的旅游休闲胜地。除了阳光沙滩，这里还有丰富多彩的娱乐设施和历史文化遗迹。到新加坡旅游，至少要给圣淘沙留出1天的旅游时间。我今天不玩这里的游乐设施，用脚步去丈量一下这座小岛，来个徒步1日游。给大家看一下我在新加坡住的青旅，250，包含了简单的早餐。说是胶囊房，其实就是个床位了，床下有个带锁的柜子。这种青旅就是比较适合穷游，公共区域还是可以的。青旅的大厅也是早餐吃饭的地方。其实在新加坡吃饭不算贵，这是青旅提供的免费早餐，确实给穷游者提供了便利。
这里可以和来自世界各地的朋友聊天，获取旅游信息或者结伴。都是中餐馆。我住的这个唐人街基本都是中国人开的餐馆。我今天的计划是去圣淘沙，坐地铁来到了港湾站。地铁也连着一个大型的购物中心，这边有一个捷运小火车，直接可以通往圣淘沙。去圣淘沙岛有几个方法，前面看到的缆车是一种方式，可以空中游览，价格比较贵。像圣淘沙的缆车。然后在港湾站这里有一个捷运小火车，往返的车票是4块新币和20块钱。另外在市区也可以坐公交车上岛。不过我今天选择了另一种方式上岛，就是徒步上岛，就是想看看路上的风景。体验一次2公里。这里还有地图标识了徒步的线路，徒步上岛也不远，不到1公里。非常干净的徒步栈桥，还真看到几个老外也徒步过去的。上面可以遮阳，怕晒的可以走上面的遮阳棚。感觉也就10分钟就来到了圣淘沙岛。圣淘沙岛面积不大，东西长4公里，南北宽1.6公里。以前这里是英国的海军基地，从72年这里开始建成重点旅游区。圣淘沙岛上有很多大型的游乐公园，最著名的就是环球影城。但圣淘沙的环球影城应该算是世界上最小的，比北京的小很多，不过人气一直非常旺。这是环球影城的景区外。这是新加坡圣淘沙的环球影城。环球影城。这门口有很多美食街。无论是捷运小火车和公交车，这里都有站，所以即使不买票进去环球影城，门口逛一逛也不错。有马来西亚和新加坡的各种美食，价格也不贵，甚至比北京的环球影城价格还要便宜。这个圣淘沙的环球影城门票也大概400多，400多一点。这里的美食中心和纪念品商店都挺多的，门口有酒店。也有高档的酒店。继续往前徒步，很多新年、龙年的标志。往上走还有电梯。现在到了缆车这个地方。来圣淘沙岛可以坐空中缆车过来。缆车站还有几个游乐项目。如果坐缆车上来，缆车票往返。加这个天空洗礼、空中观景，好像优惠价格是188，因为有你风和日丽，还好，其实不是很热，就有一点潮。如果不想徒步，岛上都有免费的公交车，我就坐了一站公交车。岛上有几条免费公交线路，贯穿了整个岛上的景点。这个也是整个岛的最南端。这个地方可以走。我现在要去的是希洛索炮台。这电梯是免费的。哇，还真高哎！可以沿着山路走，也可以坐这个电梯到达这个空中走廊。这就是下面的沙滩。对啊，又过去。从这个空中走廊观看两边的风景还不错。高层建筑 ，iWork 天空步道。可能到圣淘沙来这个希洛索炮台的人并不多，这里可是一处历史遗迹。圣淘沙岛最初只是一个很小的村子，在2战中这里成为英国的军事要塞，建了希洛索炮台等很多工事。英军在这里部署了很多的防卫火炮，准备抵抗日本从海上的进攻。为什么叫绝后岛？圣淘沙岛以前叫绝后岛，这里还有很多的展馆，展示了很多历史照片。
不过最终日本人从北面进攻，占领了新加坡。在1967年的时候，英国人将该岛交给了新成立的新加坡政府。之后，这里被慢慢开发成旅游景区，并且根据公众的建议，把当时叫绝后岛的这个岛重新命名为圣淘沙。圣淘沙在马来语中就是宁静的意思。这就是圣淘沙的西洛索沙滩，那边是缆车，准备沿着这个沙滩，有2、3个小沙滩连起来的，从这来一个沙滩徒步。刚刚走了一个圣淘沙的一个山顶的一个徒步，去到了南端的西洛索的炮台，然后从那个山上下来就是这个西洛索的沙滩，然后从那个沙滩继续往那边走一走。应该是他们本地的学生。夏令营。我们先欣赏西洛索沙滩。其实新加坡除了本岛之外，还有5、60个小岛。这个圣淘沙应该算是新加坡本岛之外的第4大岛。岛的南面有总长超过3公里的宽阔而细腻的白色沙滩。今天的天气不好，如果是晴天，这里蓝天白云是非常美的。圣淘沙岛虽然不大，但是也是集主题公园、热带度假村、自然公园和文化中心于一体的休闲好去处。这里还有很多的艺术村、海事博物馆、蜡像馆、红树林、自然保护区等等，真的是一个度假、旅游和消闲的万花筒。来圣淘沙岛交通非常方便，可以坐缆车、捷运小火车，甚至轮渡、公交车，当然还可以像我一样徒步过来。前面马上就到了巴拉湾海滩，圣淘沙岛上的沙滩都非常细腻，感觉像是人工沙滩一样。巴拉湾海滩算是圣淘沙岛上最大的一处海滩，也最有特色。这里的椰林非常漂亮。巴拉湾海滩这边有一个著名景观，需要从这个索桥走到前面的小岛上。这有一个浮桥，通向前面这个小岛。挺晃的。这个小岛上有2个高大的木质阁楼，我们先登上来看一看周边的风景。这一片就是巴拉湾海滩，小岛上的木质阁楼一共有2个，遥遥相对。从这里欣赏风景非常漂亮。圣淘沙的巴拉湾海滩，也是亚洲大陆的最南点。这个地方被新加坡称为亚洲大陆的最南点。这儿的景色还挺美的，我这个点还第一次来。我来过2次圣淘沙，但是这个沙滩和这个点还真没有来过。这周边很多地方都是打卡拍照的好地方。当然，这个亚洲大陆的最南点是有点争议的，因为毕竟是在圣淘沙岛上，所以马来西亚认为他们那个地方才是最南点。据说马来西亚还把他们那个地方辟成了一个收费公园，而新加坡这里却是一个免费开放的小岛。现在从索桥上走回去，在很多人眼中，新加坡是一个非常小的国家，不值得来特意游览。不过在旅游领域，新加坡确实做得非常好，很多地方值得我们学习。这些沙滩上所有的设施都是免费游玩的，你也可以去游泳。
很多小朋友都非常喜欢这里。是丹绒海滩，现在又走到了前面的丹绒海滩。这个海滩来的人就更少了，尤其今天时不时下着小雨，游客就更少了。也挺美的。虽然阴天，但紫外线也挺强的。整个岛上都是郁郁青葱的环境，修剪齐整的花园，这里甚至还有个高尔夫球场。这个丹绒海滩还是非常美的，而且人又少。突然又下起了小雨，准备坐岛上的免费车去餐厅吃饭。这个就是免费的沙滩穿梭车，3公里长的沙滩有几个站点，可以随上随下。这个车站就在捷运小火车的终点站下面。在沙滩上，你只要看到这个车，也可以在车站去乘坐。尤其是大热天，坐这个车就比较舒服了。我整个从西索洛沙滩里边走到了这边的丹绒海滩。现在坐车回到圣淘沙岛的中心站，一路的风景看上去也挺美的。回到中心，这里就是交通的集散地，也是捷运小火车的所在地。下面就有很多的公交线路都是免费的。这边还有一个喷泉表演的地方。喷泉表演，这个白天这里免费的。白天的时候，这里每隔一段时间都会有免费的喷泉表演。不过现在下了小雨，天气又非常的暗，看不太清楚。这个场地每天晚上也会上演一场灯光秀，叫《时光之翼》。不过这个音乐喷泉灯光秀时间比较晚，到晚上7点40，离演出还有3个多小时呢。考虑要不要看这个演出。反正现在也是下着小雨，准备先去吃个晚饭再决定。这个地方晚上应该还挺漂亮的，又有灯光，晚上再来一趟。考虑了一下，准备晚上再过来，先坐一下这个捷运小火车去吃饭。没想到这个捷运小火车回程是免票的，只有上来坐这个小火车的时候才会刷卡验票。坐这个小火车看一看沿途的风景。这边也是可以自己开车过来的，也有公交车。这个小火车中间有3个站点，环球影城是一站，山顶的缆车站是一站，还有海边那个中心站。起点就在地铁的港湾站。港湾站这边有很大的购物中心和美食中心。先去这个大时代吃个饭，然后晚上带着大家看夜景和灯光秀。新加坡这个面积只有700平方公里，人口几百万的国家，是亚洲人均 GDP 最高的国家，也是世界3大金融中心之一。可以说新加坡在很多方面都创造了奇迹，城市基础设施也是排名世界第一。这里也有世界上最严格的法律管制。新加坡也是一个多元化民族的国家，有华人、马来族、印度人，甚至阿拉伯人。今天准备来一次雨中漫步新加坡，去看一看这个多元化的地方。我这次住在了新加坡的牛车水，就是唐人街。牛车水这个名字的由来，是因为当时这边没有自来水，牛车运水情景在唐人街非常的普遍，所以这里就叫做牛车水了。现在住牛车水主要是吃中餐、炒菜比较方便。这边的景点主要有一个佛牙寺，可以进去参观一下。正殿供奉着一尊弥勒佛，
这里的香火非常的旺盛，因为这里还供奉了一个佛牙舍利。万佛阁，寺庙可以登顶，这是顶层。这个寺庙大概修建于2002年，设计风格像是一个唐代的建筑。马路的对面有一个美食中心，也叫食阁，这种地方也称为小贩中心。在新加坡有很多的小贩中心，可以说是新加坡特色了。可不能小看这个小贩文化，这可是新加坡的世界文化遗产。在新加坡只有2个世界文化遗产，一个是植物园，另外一个就是小贩文化。在新加坡，无论是当地的居民还是游客，都喜欢到这种美食中心食阁来吃饭。这里干净卫生又物美价廉，很多都成了网红小店。看这家海南鸡饭排上了大队，我也尝一个海南鸡饭。我也来尝一尝这个海南鸡饭，看看跟国内做的有什么区别。10块钱，这一份6块新币，加了一份青菜，就是感觉比较嫩。新加坡最有名的小贩中心是老八岔，和这个也差不多，离鱼尾狮那边不算很远。在小贩中心吃饭，就是感觉比较有烟火气，价格确实便宜。新加坡是一个开放多元的国家，这里聚集了很多的民族。坐地铁到几个比较有特色的街区看一看。这个站叫小印度。首先来到小印度看一看。小印度是新加坡的印度族群的聚集地，就仿佛是一个印度的缩影，所以被称为小印度。这里的物价也算是非常便宜，30点20块钱。这儿的电话卡就便宜。买这个好了，难裁吗？好像现在新加坡的总统就是一个印度裔。虽然说新加坡的总统好像没有什么实权。这里还有很多的印度美食，如果喜欢吃印度美食也可以过来吃。这边的街道也都是五颜六色的，拍照很漂亮。走在小印度的街区，真的很难感觉像是在新加坡，当然比真正的印度又干净很多。印度零发。一般中国人来小印度就是打个卡，15块钱。毕竟这里卖的商品和食物都不太适合。这地铁站五吉市，接下来坐地铁到五吉市，到哈芝巷去打个卡。哈芝巷，新加坡的哈芝巷也是比较有名的一个街巷，这是一个充满历史与文化的地方，位于新加坡的市中心。其实是一条狭窄但是充满魅力的小巷，几乎来新加坡的游客都会到哈芝巷打个卡，这里也算是新加坡最具特色的街道之一吧。现在人还不多，刚下过雨。街道不长，也就200米，但它却拥有着丰富多彩的历史和文化。在过去，这里曾经是一个繁华的商业街区，吸引了大量的商贾和游客前来购物。如今这里保留了原有建筑风格的同时，也成为了一个时尚与艺术相融合的地区。这里晚上是非常热闹的，现在傍晚刚刚下过雨，人比较少。在这里你可以欣赏到很多艺术家们的涂鸦作品，而且这些涂鸦作品时不时的还会更新。建筑风格也非常有特色，大部分建筑都保留了传统的中式风格，但是也融入了马来、印度和欧洲的元素。小巷里有很多工艺品店、咖啡厅和餐馆，这里算是很受欢迎的地方。离开了喧闹的哈芝巷，准备去拍一拍傍晚的新加坡的夜景。下着毛毛细雨，这种傍晚时分，即使是阴天也好看，干净。往港湾和鱼尾狮的方向走，
这边都是现代建筑，造型也漂亮。这边是滨海演艺中心，雨后的广场非常的通透，前面有个广场的演出，这些广场演出也都是免费的，而且这里的环境非常的大气好看。Now don't pretend you don't know the song. Won't you please let me back in your heart? 歌手演唱的非常精彩，背景就是新加坡的摩天大楼。这个角度看上去景观非常漂亮。金沙大酒店，鱼尾狮后面的摩天大楼，非常漂亮。我们走近看一看去。另外提供一个信息，这个金沙大酒店的楼顶空中花园是可以免费参观的，不过一定要提前预约，否则可能会上不去。漂亮啊！往鱼尾狮的方向走，前面鱼尾狮，看一看晚上，摩天轮也出来了。哇，还有激光呢！如果下次你来，一定要上那个楼顶的空中花园看一看。现在雨停了，非常的凉爽。整个这个滨海湾的四周走起来都非常的漂亮，而且白天和晚上的感觉又不同，可以分别走一走。夜幕下的鱼尾狮公园，其实新加坡的很多精华旅游点有很多是收费的，我这次都没有去。所以如果有带小孩来的亲子游的，可以在这里花点钱看一看那些景点都不错。其实有些旅游套票价格也不贵，最贵的也就是住宿，毕竟弹丸之地游客那么多。别看新加坡的酒店和房价很贵，但是普通的新加坡市民买房却是很容易的。据说很多普通人打工1-2年就能实现买房自由，因为新加坡政府奉行的是居者有其屋的国策，常年向国民提供大量廉价的租屋。这些租屋的房价大概是公寓的1/3，所以新加坡人是非常幸福的，收入高，房价便宜，吃饭也便宜，又是全世界最安全的城市之一。看到这边好像有灯光秀，过桥来看一看。灯光秀，这边有很多的老建筑，白天看就非常漂亮。晚上这些建筑也都有一些激光秀，激光秀也都是有一些历史故事和内容的。整个这一片融合了历史与现代。美术馆好像也有，前面应该是美术馆。都有激光秀，好多啊！简直。没想到晚上这边都有灯光表演，巨大的激光幕墙，草地上的激光设备，周边都是被激光打造的场景。整个城市的夜晚打造得像万花筒一样，旁边的教堂也非常的圣洁漂亮。乌节路，又坐地铁来到了乌节路，这条街算是新加坡比较现代的购物街，
喜欢购物的就在这条街逛就好了。这条街有10来家大型的百货商场，而且吃喝玩乐都有。整条街上云集了世界的各个名牌。没想到新加坡管理那么严格，街头的小贩卖艺者还挺多。商场里正在搞活动，街道上也有卖各种小吃的。这个摊位围着排队了很多人，好像是个网红小吃，应该算是冰激凌蛋糕吧。榴莲的1.5块，1.5块尝了一个。这么高档的街头，卖的是这种小吃。其实新加坡可玩可看的还是蛮多的，很多人来新加坡旅游都是在东南亚旅游的时候顺带一下。反正我觉得3、5天是玩不过来的，我每次都是急匆匆的。